肖副司令，你要的咖啡好了。盛小姐，什么时候学的油画？10岁，圣保罗女校现在还有我的作品呢。北辰，你来了，来了也不说一声。回来了。回来了。沈大哥，今儿我来是来跟你请罪的。上次是我太冲动了。嗨，有什么请罪不请罪的？事情都过去了。正好家里有几瓶红酒，今天晚上咱们兄弟俩不醉不休。妈妈，小克，来叫人。见到叔叔也不叫一声，没礼貌。叔叔，我妈妈要我吃药，我不吃，我就是不吃。好啊你，张妈，小鬼在这里不吃药呢。哎，来了，太太。让你不吃药。妈妈，捉迷藏的时候不能耍赖。小克，叫肖叔叔。Uncle。沈大哥，我不知道你们连孩子都有了啊，一直没有机会跟你说，他叫沈科，3岁半了。来，儿子，给叔叔唱个歌吧，唱个英文歌。Dashing through the snow in a one-horse open sleigh, over fields it goes, laughing all the way。好，唱得好，真乖。妈妈，爸爸表扬我了，你要奖励我吃冰淇淋，吃冰淇淋。我们冰淇淋吃很多了，肚子里会长虫虫。我们喝橘子水好不好？好。哎呀，就是惯着孩子，喝橘子水肚子里也长虫虫。沈大哥，喝橘子水。不好意思啊。行，那我们今天还有些别的事，不吃冰淇淋了。我们改天吧。不是说好一起吃饭的吗？啊，我还有军务在身，谢谢你的好意，下次吧。哎，北辰，肖副司令，科儿，我们喝橘子汽水去。妈妈，妈妈。沈大哥，你醒了。说实话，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北辰这么落寞的眼神，看得出他很伤心。他伤心，他再伤心，也换不回我未出生的孩子。杭静，虽然我们来之前做了诸多的准备，但是身在其中，我才体会到，你以前那种惨痛的遭遇，不是常人可以面对的。毕竟你还没有正式加入组织。如果你感到为难的话，
我可以跟组织申请。沈大哥，自从竞标的消息一出，我知道你们就试图派人打入东大营，以了解萧家对日本人的态度。可是东大营却始终是铁板一块，杜恒又在绥岭驻守。我很清楚，我是目前最能接近萧北辰的人。你放心，既然我同意回来，就不会让私人感情影响到我们的任务。盛小姐，我要为我之前的鲁莽跟你道歉。情急之下，我将你误认成了我太太。希望你和沈大哥能够原谅我。不必了，萧副司令，其中原委我已经都知道了。您的妹妹淑仪小姐来找过燕青，说实话，要不是亲眼看到您夫人的照片，我也很难相信，在大洋彼岸，竟然有一个和我如此相像的女子。我单因为您的面容，就将您误认为我太太。她若知道了，心里一定会很难过的。萧先生，您不必自责。我想，要是您的太太知道，过去了这么多年，您依然对她念念不忘，她在天堂一定会很幸福吧。她恨我，是我错怪了她。她的离开，就是对我最大的惩罚，也是我毕生的悔恨。我想去弥补，可我无能为力。盛小姐，如果是你的话，你愿意给你丈夫一次弥补的机会吗？既然我们两个是不同的灵魂，那我的回答也没有什么借鉴性。但是我可不会给我的前男友们再次犯错的机会，不然我就永远都遇不到燕青了。所以啊，萧先生，我觉得你还是应该朝前看，生活总是要继续的嘛。可能你和你的太太之前有过很多不幸，但是我觉得你应该去谈新的恋爱，拥有新的爱人，而不是纠结于过去。我知道了，谢谢你。小宝宝，哎，起。燕青回来有些天了，忙于公务，一直没来得及登门请安，实在是失礼了。别这么说话，年轻人吧就应该注重自己的事业。是啊，七爷，小宝宝，我来介绍一下，这是我太太盛寒君。萧司令，萧夫人。七爷，这是国外的一种礼节，表示寒君很热情。不好意思啊，我忘了国内还不太习惯拥抱。啊，萧司令，很高兴认识您。我也很高兴。哎呀，燕青真是好福气啊，盛小姐长得真是标致。如果不是我亲眼所见，我还真不敢相信，你跟我们杭锦真有几分相似。这一点，萧副司令已经通过各种激烈的方式告诉过我了。嫂子，就别拿这事打趣我了。啊，我们别站着说话了，入席吧。好，来，请请。走。寒君，
嫂子，没想到你在欧洲长大，筷子用得这么好。我小时候在欧洲，爷爷常说，我们到底还是中国人，所以在家都是吃中餐的。时间过得多快呀！一转眼，燕青也成家立业了。哎，我就是很好奇，你们两个是怎么认识的呀？七姨，当时韩娟还在读大学，她跟她画室的同学去我住的庄园附近写生。我记得那时候啊，所有人都在认真的画风景，就她一个人在画2只小狗打架。我当时就注意她了。好啊，你不是说你也是油画爱好者，才3天2头拿着画找我品鉴的吗？我这么优秀的追求者，你都爱答不理，我肯定要另辟蹊径啊！盛小姐，你在英国生活在哪个城市啊？住在伦敦。伦敦？听说伦敦有很多好玩的地方，有一个什么什么钟。戚夫人，您说的是大本钟，那是伦敦的标志性建筑，它每隔1小时就会响一次。它每次敲响钟声的时候，那个声音就会响彻整个泰晤士河畔。还有啊，我爷爷的公司也在泰晤士河那边。小时候，我经常跟着爷爷去看他们那些大人们板着脸买股票，特别无聊。我觉得还不如在广场上喂鸽子来得有意思呢。你们俩的性格呀，倒是挺般配。哎呀，别看现在这个燕青是位翩翩公子，小时候啊，没少跟这个北辰干那些上房揭瓦呀、下河摸鱼的那些事儿，对不对啊？行了你，孩子们都长大了，你还当着人家夫人的面揭人家短儿。没事，七姨，这韩君啊，就喜欢听我小时候的糗事儿。今天感谢你们全家对我们夫妻的热情款待，过得很愉快。沈大哥，你这说的什么话？我们本就是一家人。哦，对了，其实还有件事想请你跟嫂子一起商议一下。哦，什么事？你尽管说。北新港刚开始国际竞标，这少不了跟外国人接洽。我的秘书呢，因为家里有事，临时请辞了。这不，听闻嫂子精通3国语言，还想请嫂子过来帮个忙。啊，这……沈大哥，你不会还在意我之前的冒犯吧？北辰，你误会了，之前的事情，咱们兄弟俩不都解释清楚了吗？我完全能理解你当时的心情，只不过韩君平时生性爱自由，不爱拘束，作为一个秘书需要小心谨慎，我担心他不能胜任你的工作。若非时间紧迫，我也不会贸然请求。既要通晓外语，又能让我信得过的，除了嫂子，我实在找不到第2个人选。这没关系的，燕青，既然萧副司令都开口了，我反正平时也很清闲，去帮忙没有问题的。啊，好，这样的话，那就太好了。不过在上班之前，我可有几个小要求，希望您能理解。那是自然，你说。首先呢，我每天早上既要练晨功，又要照顾小客，所以我希望上班时间能够自由一些。当然，还有吗？还有，我初来乍到，对东大营的业务肯定是不熟悉的。那我要是犯了什么错，你不许发脾气，不许骂人，更不许跟燕青打小报告。这我哪敢？还有吗？我可不能白给你干活，工资就算了，但是你得给燕青独家新闻。怎么样？用工作换独家，这个交易你不亏吧？哎，韩君，就算北辰不给我独家新闻，我也能通过其他渠道打听到。难道你在怀疑你老公的工作能力吗？
哎呀，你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好，我答应你，但凡招标会有什么新的进展，我一定给沈大哥独家报道。好，一言为定啊。那祝我们共事愉快。那好，明早8点，东大营见。哎，这么快就忘记咱们的约定了？说好的上班时间自由的。明日东大营，全天恭候。好了，北辰，那我们先走了。啊，再见，走吧。刚刚你也看到了，他跟杭景完全不一样。当年那场大火，杭景再也回不来了。我们都舍不得杭景，但是我们都要面对这个事实啊。如果杭景天上有知，他也不想看到你如此负累，对吗？听戚姨一句劝，是时候放下了。七爷，我心里头清楚，我知道自己该怎么做。你早些休息吧。沈大哥，你怎么还不休息啊？我睡不着。韩君啊，这次回来，我发现北辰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心思深沉。以我对他的了解，你的出现，他不可能这么快冷静，也不可能轻易地相信你的身份。而他现在会突然承认他认错人了，我觉得他是在跟我们玩一招，以退为进。你去了以后，他肯定会想方设法的试探你，你要慎之又慎。我明白，我一定不会暴露自己的身份。你也知道，这些年我都是怎么过来的。韩娟，这些年真的是辛苦你了，但这次任务艰巨，你要做到随机应变。你说的我都记住了。不过沈大哥，以你的判断，你觉得萧家会和日本人签共荣书吗？如果从个人的角度来说，我相信北辰。但是现在萧伯伯是营军的总司令，他的态度可就代表着萧家的态度。我在萧府多年，对萧伯伯的为人还是了解的，他绝不是卖国求荣之辈。可他一直对京城马首是瞻。是啊，但是这次京城他特地授予国际竞标，让日本人有了竞标权，萧家也没有反对。这里面的利益交割，萧家到底有没有参与，咱们真的不好判断。万一京城施压，萧家让这个港口落在日本人手里，这结果就不堪设想。咱们绝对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我明白，韩先生一直是我们信任的伙伴，而且在救助爱国人士时，他多次慷慨解囊。北新港只有交到他手里，才不会被居心叵测的人利用。沈大哥，你放心，你尽管和青年会展开工作，萧北辰这里就交给我，我一定会想办法弄清萧家的立场。好。副司令，盛寒君女士到了。来了。
快进来吧。副司令，我来报道了，今天就可以上班。太好了。请问我需要做什么？来，这些呢，都给你准备好了。这是所有的外国公司对于北新港竞标的一些提案，希望你以中英文双语呈上，并且在1周之内完成所有的审核，送去华兴饭店，交给专家评审组审阅。好的，没问题。是盲选。来，我带你看看你的办公区，就在这里。要不你先试试，这打字机用不用得惯？挺好用的。那就好。既然来了东大营，以后在军中便称你为盛小姐，这可以吗？没有问题啊。好，你忙吧。哎，三哥，你说你怎么突然把盛安君给找过来了？哦，哼，我说你怎么让老李走了？三哥，有些话我知道你不爱听，但是我还是得跟你说。你说。相似之物最容易让人迷惑，影响判断。三嫂已经去世了，她不是三嫂。现在这个时间点，一个长得和她如此相像的人出现在北新城，你就不怀疑他们的动机？我明白你想说什么，我心里有数。但是不论他们有什么动机，不试试怎么知道？好，有你这句话就够了。哎，莫狐狸，我说你别天天疑神疑鬼的，三哥心里清楚着，是吧？三哥。其实这次的表彰啊，你也有份儿。嗨，兄弟之间计较什么呀？真是苦了你啊！哎，这是日本盆景吗？佐藤先生专门派人送来的一份大礼，说是很珍贵。去吧。副司令还为此专门回了一份。那看来这个佐藤先生和你们副司令关系很好啊。盛小姐好兴致啊，工作这么忙，还有时间闲聊呢。我可没有磨洋工，我刚刚去归档，顺便借了一本词典出来，都怪我学艺不精，还得用它。盛小姐太过谦虚了，我看过你翻译的文稿，文笔相当不错，不愧是英国顶尖大学的高材生啊。莫先生才是人人称赞的东大营智囊，能够得到莫先生的赞赏，太荣幸了。哪里哪里，智囊其实也有想不明白的地方，就比如说，你和我三嫂长得如此相像，沈大哥怎能安心放你来三哥身边工作呢？燕青和副司令本来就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好朋友，既然副司令需要帮助，我们夫妻二人当然是力所能及，尽力相助了。那我就先替三哥谢谢你们了。不过，我也要提醒盛小姐一点，你是在军队工作，好奇心太旺盛了，可不是件好事。多谢提醒，我会尽力尽到我的职责的。那我就告辞了。
怎么样？最近有没有什么新的线索？最近萧北辰让我翻译的只是一些普通的竞标说明，竞标流程是盲选，目前看来至少算是公正。哦，对了，我最近发现了一些档案，都是东大营和日本人的商业合作，不过只是一些正常的经商审批，没有发现重要线索，也没有共荣书。这件事没那么简单，要沉住气，慢慢来。我会再找机会。来，给你块肉。谢谢。先生，太太，今天有一位太太故意接近我，询问两位的事情。赵妈，你先不要回绝他们，该说什么，该做什么，你心里有数。是，太太。去吧。难道是萧北辰？有可能。不过除了他以外，还有其他人更想知道你的身份。那会不会是郑凤琪？不能排除他的嫌疑。据我所知，这个郑凤琪最近跟日本人走得很近。三哥，哎，来，江南财政部的信。舒怡啊，我帮你拿吧，来。徐子俊，你不在东大营，在这儿干嘛？没有，我正巧路过，正好送人。哎，舒怡，你不要这样对我好不好？你真的一点机会也不给我吗？我知道你一直在等沈大哥，没关系，我陪你一起等。可是5年了，沈大哥都已经结婚并且有孩子了。没错，5年了。那你还要浪费多少时间？不要再跟着我了，好吗？那你就不能为自己考虑考虑吗？就算我对沈燕青死心了，我也不会考虑你。舒怡，你心里真的一点都没有我吗？我从来就没有把你放进过心。
谢谢啊。小朋友们，来，乖不乖啊？最近，看我给你们带什么了？哇，好漂亮！马兰开花21，28256，28257，28257，2822931。来，我们再来一遍啊！马兰开花21，像这样，会了没？会了。刚才我态度不好，跟你道歉。傻子，有三哥跟墨狐狸在，我也聪明不了。不过傻人做事一根筋，你可准备好了？盛小姐，这么晚了还没走呢？副司令怎么这个点回东大营啊？啊，原本约了人一起吃饭，饭桌上一帮想攀着我走捷径的人，没什么意思。都是盛小姐啊，如果所有人都能像你一样这么敬业就好了。英语是我的母语，但是我也是第一次做这么专业的翻译，所以当然要敬业一点了。是吗？我看未必吧。此前我可看过盛小姐的文笔，那看起来可不比从小在中国学习诗词歌赋的女孩们差。副司令过奖了啊！我今天一定会把所有的文件都翻译完毕的，不会耽误明天的审查。你在这儿等一下，我去看看。方向。对不起，副司令。怎么回事？报告副司令，因为短路的原因，导致开关都烧了，电工正在抢修。多久能修好？可能还要再等一会儿。这个你先用。先下去吧。是。拿着，这样最起码还有点光。你的手没什么，一点小伤，不大钱。我那柜子里面有碘酒，帮我拿下吧，消消毒。我来吧。我来吧。
好了，我去拿点东西包扎一下。好。这么大的雨，我送你回去吧。走吧。韩俊，叶青，哎，快！哎呀，傻瓜，你跑什么呀？这都湿了。你怎么来了？下雨了，过来接你啊。傻瓜，淋雨了容易生病的。北辰，盛大哥，真是个好丈夫啊。北辰，这么晚了还没下班啊？都是我的不是。这样，明天10点，华庆饭店。好的，我一定会准时到。那副司令，我们就先走了。快回去吧。走了。走吧，走。情况怎么样？我打开保险柜了，里面并没有供容书，只有一些南京给他的信件，但是具体内容还没有时间看。不管怎么样，现在当务之急是不能让日本人控制北新。竞标评选时间马上就要到了，我们必须在这期间拿到名单，对日本人进行部署行动。一旦等他们进入，目标太大，我们就很难再行动了。好，我会密切关注评审的环节，及时向你汇报。好，明天我会让阿良出一个港口的专题，重新把港口的战略地位和公平竞争的重要性再提一下。我会把这个时间段全国各地关于日企罢工的情况做个深度的分析，从这方面给萧北辰施压。到目前为止，入围的35家公司均已按时提交了详尽的设计方案。这次为期2周的评审会议，我们希望能从中挑选出8家，进入下一轮的阐述会。每家公司的设计方案和评审会议，日后都会在各大报刊上完整的刊登出来，接受大家的批评监督。请各位评审秉着公正公平的原则，为我们进行甄选。好，那我们开始吧。现代工业的典范，可主体位于水面以下，国内的钢材无法抵抗海水的腐蚀啊。吞吐量不到500万吨，但造价2000万，把投资花在进口材料上，是不是有点得不偿失啊？我觉得这个很有必要，主要是因为现在国内的钢材啊达不到这个要求。What do you think? That was excellent. Of course. 副司令，回家之后我会把今天的专家评审意见整理出来，作为参考。啊，对了，盛小姐，从今天开始，所有的评审环节都将是封闭式的。在这期间，吃、住、
都是在华兴饭店。为了避免消息泄露出去，期间不能回家。子俊，你没跟盛小姐说过吗？不是，三哥你没怎么能没有说过？昨天晚上吃饭的时候说的，你是不是吃多忘记了？我想起来了。盛小姐，不好意思，是我个人的问题，工作失职，对不起。副司令，你之前答应过我说下班时间都是自由的，现在你可是限制了我的人身自由啊！盛小姐，为了公平起见，封闭式竞标也是临时决定的。现在外面那么多双眼睛盯着，包括沈大哥，时报记者每次都能拿到第一手的资料。我想盛小姐不会无视规则，让副司令为难吧？当然不会了。那就好。盛小姐请，这就是您的房间。酒店是24小时提供热水的。哦，这边是起居室，会有人专门为您提供服务。外面是中庭花园，由于安保的缘故，萧副司令吩咐酒店的窗户全都封死了。这个房间挺不错的，不过我得先打个电话给我丈夫，让他把我的行李送过来。盛小姐放心，萧副司令已经为您安排好了，进来吧。怎么样，盛小姐满意我的安排吗？副司令真是细心，我正打算去定制几件旗袍呢。好，这几件是从给我太太做定制的店里挑选的，颜色、款式都是按照她的喜好来的，能够让你满意，我很欣慰。不过我平时还是喜欢穿洋装，舒适自在一点。时间仓促，我临时准备了这些。不过我会把盛小姐的喜好全都记下来，让他们去准备。副司令真是细心周到啊！我这么做，只为了让盛小姐免去杂物，专心工作。还望在评审会期间，盛小姐将所有评审报告整理完毕交付于我。当然，也包括今日的。那看来我是恭敬不如从命了。不过副司令，再怎么样我也得打个电话给我的丈夫和孩子，跟他们说明一下情况吧。沈大哥那边我已经交代过了，他很理解，并且支持我们的封闭式评审流程。如果你有任何需求，我的房间就在你旁边，随时侍候。谢谢老板。盛小姐，那您好好休息，有什么需要尽管吩咐我们。哦，对了，我睡前有喝点小酒、听听音乐的习惯，可以在我房间放一台唱片机吗？当然可以啊，您还可以将您喜欢的唱片名单写下来，到时候我们连同唱片机一起给您送到房间来。好，谢谢。不客气。司令，怎么样啊？张学良12月份
宣布了一致，这1月份，南京政府就要削减地方的军权，各方实力派都不满意。你说这统一的，能坚持多久？那总司令什么意思？总司令肯定不会同意。要是这么僵持下去的话，肯定会引发战火。我现在只能尽自己最大的努力，让直北和南京方面求同存异。司令，不管你选择什么样的路，你走到哪儿，我都跟到哪儿。哎，我们必须在这之前拿到名单，对日本进行部署行动。一旦等他们进入，目标太大，我们就很难再行动了。我该怎么跟沈大哥取得联系呢？副司令，盛小姐，大晚上的跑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儿？盛小姐，这是脸红了吗？看起来盛小姐并不像传说中的那样。像西方女孩一样开放。副司令，你倒是比我想象中的要开放很多。哦，其实我想提醒副司令，要是有人偷拍下我们现在这幅画面，恐怕明天北新的报纸头条就是北新港评审阶段萧副司令和女秘书的桃色绯闻了。这是北新，现在还没有人有这个胆子。要不，你试试？副司令可真会说笑。我很尊重我的婚姻，更是尊重我的工作。我来就是想提醒副司令，你送过来的打字机是坏的，当务之急还烦请您送一台新的过来，不然我可不能保证完成今天的工作。那是自然。盛小姐，你放心，我收拾好就差人给你送过去。有劳了。其他的方案基本上就放弃了这片海域。大和商会的方案是以两山对峙形成的狭小区域
为出海口，缩短了通向朝鲜的航线，增强了隐蔽性和防风性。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东面和西面。这个方案啊，它的优势之处就在于这两边的山石形成了天然的防波堤，大大的降低了成本呐。这是需要考虑的。记错了，说的确实啊。我倒是和大家有一些不同的意见，不知道大家考虑到没有航道的淤塞问题。这个之前倒是没有人提到过啊。是，确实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问题。大和商会的提案选择这一段作为出海口，我认为不妥。它的两侧是山石，容易引起风化松动，万一导致滑坡，就会造成安全问题。就算没有造成危险，可是沙石入港，长此以往，必然淤积。航道淤塞可以通过疏通治理，山石松动我们可以加固防范吧，是吧？是啊。就算山石松动，知道一张拦截网不你会说就结了吗？这个事情，但是拦截网的王教授啊，是你这个议案我觉得不妥，我不赞成王教授这个点。你觉得怎么样啊？来，你看这个地方都设计不合理的。你看这儿，我还是同意这个方案。这完全行不通啊！那看来各位对大和商会的方案颇有争议，那我们先看下一个吧。哎，对了，三哥，早上没来得及问你，你不觉得今天盛安君穿的有点眼熟吗？穿的跟三嫂似的，是吧？我说你这个脑子怎么长的？有什么问题啊？怎么了？说曹操，曹操就到了。你好。三位在聊什么呢？我可以坐在这儿吗？当然，有家人相伴是我们的荣幸。请。小心。谢谢。你手怎么了？啊，没什么，就是房间被阴，然后又挨着花园，我就长湿疹了。我差人给你拿点药过去吧。不用了，药膏对我不太管用，我一会儿到回廊晒晒太阳就好。那这样，我房间旁边有一间朝阳的，一会儿你搬过去。那就谢谢副司令了。
佐藤阁下，我们的人一直盯着华兴饭店，发现莫伟义悄悄去了一趟北新地质研究所。地质研究所？他去那儿干什么？找了顾启文。行，咱今儿就先到这儿，啊。好。你们两个先走。走吧。副司令，您这是怎么了？没什么，就是过来告诉你，明天的会议纪要1式2份。好的，没有问题。这么大雷声不怕吗？打雷有什么好怕的？副司令真是过分细致了。啊，我看酒柜里有几支酒不错，怪你招招。盛小姐自便，但明天还有工作，适当饮酒。遵命。早点休息吧。晚安，副司令。